果去玩的话呢，就是最烦恼就是说，行李要带什么？我去别的地方，然后忘记带万国充电器了。然后呢，就是呢，要跑，是带错了吧？没有，什么意思？你不穿内衣内裤衣服了？不管是出去工作或者出去玩，我都一定会带这个金科舒芙蕾温和洁面慕斯，可以让你的皮肤有一层膜，就可以避免水分流失。